3, 2, 1, action! 逐梦银滩，快乐闯关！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我们山东电视综艺频道2025推出的《快乐向前冲》乳山赛道的比赛现场。我们的录制地点是在威海乳山的银滩海洋公园，在碧海蓝天之下，正式要开始闯关了。好的，那接下来我们话不多说，有请今天的第一组挑战选手，欢迎！哇，这是一个大队伍啊！欢迎6位，来给我们介绍一下你们的组合名称。 我们是勇闯第一关组。行，只要闯过第一关就算胜利了，是吧？行，来喊出你们的口号：快乐向前冲，冲冲冲冲冲！冲吧，加油 3, 2, 1, action! 加油！ 我们正在进行现场直播，我们直播间的朋友们可以给我们点点关注。我们在2个账号同步直播，分别是山东电视综艺频道和快乐向前冲官方账号。你好呀！这一看都是老朋友了啊。是的。倒计时。3, 2, 1, action! Go go go！ 哎呦我天哪！墨镜墨镜！ 3, 2, 1, action! 快站起来！所以刚说了，在我们的赛道上，2种情况会被赞美，一种是特别顺畅、特别厉害，另外一种就是绝地逢生之后站起来的这个成功。没错，其实每一位来到我们快乐向前冲的选手都是非常棒的，我们也欢迎全国各地的朋友们来到我们快乐向前冲打卡。对。 绝处逢生，更值得歌颂，加油！拍拍柱子，很遗憾。3, 2, 1, action! 直播间的朋友们，我们现在在，哎呀，别脸杀，危险！可以脚杀。我们现在在威海乳山银滩海洋公园进行现场直播。是的，在闯关的过程当中，其实。 一是天气比较热了，但是我们推荐大家还是要穿运动的长裤。没错，因为有的时候短裤啊，包括脸纱呀，会对我们的皮肤产生一些影响。哎，虽然步步惊心，但是，哇哦！你看我们幸运的眷顾了他。刚有一位网友说，没有一个过第3关的，这不过了。 加油！是我们现场所有的观众激情满满，他们会随着选手们的表现发出各种各样的惊叹声。但是因为刚刚第4关腿上已经沾上水了，所以最后一关对他来说有点太湿滑了。加油加油！时间已经到了，但是他还是要拼尽全力。 冲上来！哎呀，往往这个时候是最遗憾的。能不能坚持？不管最终的成绩如何，过程是最重要的。他现在已经精疲力尽了，小心小心小心！没关系，我们下次再来。给他鼓鼓掌吧，朋友们！享受这个水中的清凉也是一种幸福，一种乐趣的。 3, 2, 1, action! 加油！哦呦，这位朋友嘴巴都在使劲儿。好，第2关没有问题。现在来到愤怒的8爪鱼。 其实只要过了这一关之后，大部分朋友们后面都是比较顺畅的。他每一步看似小心翼翼，让我们担心，但都很稳。哎呀，刚跑完。3, 2, 1, action! 一个鱼跃，想在第1关跑步机倒立。
逐梦银滩，快乐闯关。接下来我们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，你们好，4位好，来给我们打个招呼。我们什么组合？我们是夺冠队，是夺冠队，希望能够夺得冠军，好吗？来，口号，永远领先你们一步。好，加油吧，好不好？冲起来 ！3, 2, 1, action！ 快站起来！ 3, 2, 1, action！ 出发。第一关没有任何问题了，第二关调皮的生蚝，非常轻松哈。第三关保持一个好的节奏是非常重要的。稳住，不要偏离。 3, 2, 1, action！ 看看这位白衣少年，落水相当快呀。3, 2, 1, action！ 来到第二关，好，稳住。现在海风变大了，我们第二关调皮的生蚝也开始调皮了。来了个劈叉。好的，虽然大家都遗憾落水，但是他们在我们这个快乐向前冲的赛道上都感受到了快乐。来吧，让我们欢迎下一组选手，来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叫什么组合？我们叫靓丽男孩组合。哦，那这样，我们把话筒拿到中间，我们一起喊一下我们的口号。 快乐向前冲，大家拿手中。好的，来吧，出发吧。3, 2, 1, action！ 出发，红衣少年登场，牙特别白，落水了。他是想用牙固定在我们的赛道上吗？嘿嘿。3, 2, 1, action！ 加油！ 比较稳健，哎，他跑步的姿势，你看他的右手伸得很直，是不是？你看，像是他的一个武器。所以抱住了八爪鱼，不撒手，又躺下了，又想睡觉，还想换个方向睡觉。你看，想起身儿，起床失败。 很遗憾，挑战失败。 3, 2, 1, action！ 哦，这是一个运动员吧？个子特别高，在过第三关的时候有绝对的优势。好，第三关，愤怒的八爪鱼。我们直播间的朋友们都在夸我们的导播老师，说切的女生特别漂亮，给你加鸡腿儿。 加油！哦，不错，能不能挑战成功？已经很久没有人勇攀高峰了。哇，这位选手的身材比例非常好，但是刚爬完就落水了。你应该好好的利用自己的优势。你这都掉到水里了，你这腿太长了。 没事儿，他要最后来感受一下最后一关，坚持。很遗憾，第四关落水了，就很容易腿上沾水上不来了。下次加油！3, 2, 1, action！ 加油！哇，这位选手第一关跑得非常的快，希望在后面状态、速度都可以跟上。找准时机非常重要，稳住，
看似在前进，其实在原地踏步。哇，他最后一下那个躲闪好灵活。对，非常的灵动。3, 2, 1, action！ 好，加油！我们看一看这位大哥的表现。第一关没有问题，第二关。其实，在我们的这个闯关的过程当中，虽然赛道没有特别的长，但是每一步也要走得特别的坚实，脚踏实地，哎呀，才能够勇攀高峰。3, 2, 1, action！ 快站起来！白瞎这大高个儿了。如果您挑战失败的话也没有关系，勇气满分，徐生记不改良老火锅为勇士加餐，全国300家门店喊你烫出新战绩。逐梦银滩快乐闯关，让我们邀请下一组选手，欢迎你们！哎，大家好，给我们打一下招呼，给我们说一下你们组合的名字吧。我们的组合是昆麦组合。啊，那这样就让我们喊出口号，上到赛道上去吧。东风吹，战鼓擂，青岛昆麦怕过谁？一人一台冰箱围。好的，出发吧。3, 2, 1, action！ 加油！这组的第一位，我这个实力应该相当厉害的。哦，他的速度好快。3, 2, 1, action！ 加油，小伙子！很遗憾。 3, 2, 1, action！ 3, 2, 1, action！ 你们这太快了，都不给我们说话的机会。看哪一个选手能让咱俩说一句话？3, 2, 1, action！ 好，他用他的表现征服了我们两个。来到第二关，开个玩笑。哦，需要掌声。不要特别介意。好，没问题。第三关，他长舒了一口气。 嗨，嗨，再来！哎呦，很遗憾。哎呦，冷热酸甜，想吃就吃。感谢由冷酸灵赞助支持的口腔护理用品大礼包，不惧敏感，专业守护。冷酸灵祝您快乐向前冲。你们好，兄弟们，来打个招呼，什么组合？大家好，我们是山东吴彦祖，口号是。 快乐向前冲，彦祖冲冲冲，大条手中拿，干就完了。等会儿你们叫山东吴彦祖啊？哦，吴彦祖啊？哦，谁是吴彦祖？我都是。好，加油吧，冲起来！3, 2, 1, action！ 吴彦祖1号登场。哎呦呦呦呦！17号吴彦祖啊。 他好有喜相哦，活动了一下自己的筋骨，有点紧张了。17号吴彦祖落水，17号吴彦祖落水。 3, 2, 1, action！ 导播可以啊，导播老师。导播老师晚上必须加鸡腿。3, 2, 1, action！ 3, 2,
1, action. 3号吴彦祖出场。好，第二关。现在来到第3关，调皮的生蚝。我们直播间有朋友说，我要1分钟之内知道那位白衣服小姐姐的资料，没有办法给你，但我们可以1分钟之内告诉你，关注快乐向前冲。来到第4关。最后一关了，加油！可能到现在体力已经受了很大的影响，但是他还在坚持，这是一种执着的体现。再坚持一下，恭喜，挑战成功。有没有听到你闯关的时候，我们现场这么多的观众朋友给你加油？听到了，听到了，太谢谢你们了。你觉得今天自己闯关的最重要的原因是什么？可能我平时锻炼比较多吧。都做哪方面的锻炼？跑步多，跑步多。看起来很瘦啊，你有多少斤？100。100斤，这是我梦寐以求的体重。所以说，你觉得体重轻了对闯关来说是有好处的，是吗？对。恭喜你闯关成功，拿到我们的海信冷柜1台。恭喜闯关成功，获得海信冷柜1台。太棒了，太棒了！打算把这个消息跟谁分享一下？把这事全说一遍，好好的炫耀一下，让全世界都知道，对不对？没错，没错。好嘞，再见了，拜拜，拜拜。逐梦银滩快乐闯关，我们直播间的朋友们也可以给我们现在收看的账号点点关注哈，给我们山东电视综艺频道的官方抖音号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谢谢直播间的家人们哈，我们的比赛继续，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，欢迎4位好！哇，这4位一齐儿的身高都一样，多高啊？185。185。你们应该叫185男团。来，你们的组合是豪锐组合，口号是豪情锐志，势不可挡。我们这个组合当中有几位是喜欢健身的热爱者，对不对？一看就是你平常就喜欢健身，所以希望今天能够挑战完成我们的赛道，拿到我们的冰柜，好吧？好，来吧，加油 ！3, 2, 1, action！ 加油！看看这位选手的表现。哎呦，这在干嘛？闯关方式有点不一样哦。来到第3关，遗憾落水。3, 2, 1, action！ 一定要稳住状态。第2关，一鼓作气，不要停留。我们直播间的朋友们，我们现在正在进行的是现场直播，我们在威海乳山银滩海洋公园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所在的赛道景色非常的漂亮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威海乳山银滩海洋公园赛道打卡。我们这组选手还是不错的哈，第1关都比较稳当，没有问题。第3关，愤怒的八爪鱼。虽然我们这个关卡的名字叫做愤怒的八爪鱼，但是我们直播间有这是要干嘛？但是我们第3关八爪鱼的表情是非常的可爱的。3, 2, 1, action！ 好，出发。这是这组最后的希望。我们直播间的朋友们一定要给我们点一点关注啊！我们在进行现场直播，分别是山东电视综艺频道和快乐向前冲官方账号。3, 2, 1, action！ 好，非常年轻的小伙，一鼓作气，他没有停歇。哎呀，这确实也是跨上了哈。很遗憾。好的，接下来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，欢迎2位，打个招呼，什么组合？
大家好，我们是维修大队。来，口号。大家不要紧张。我呢是一名汽车维修工，随身带把扳手应该很合理吧？可以。哎呦，又掉了一个。哎，不要紧张，我是一名空调维修工，随身带个螺丝刀应该也不过分吧？哎，关键两位的口音应该不是山东人吧？我们是湖南来的。湖南的。是。湖南哪里的？娄底。啊，娄底，你呢？也是娄底。啊，怎么听说我们的节目呢，并来到山东乳山呢？在抖音看到了。哦，就想要参加。对，是的。这个怎么过来的呢？坐飞机来的。专程坐飞机来到乳山参加比赛。是的。哇，两位真的是我们快乐先冲的冲粉儿，所以也希望两位今天能够在我们的赛道上面。不虚此行，值得一来，好不好？好，别我们这么颠簸了，这么长时间，钱也花了，路也跑了，时间也耽搁了，来这边3秒钟落水了，我不提倡啊！我们好好的努努力力的向前冲起来，有信心吗？有。口号：搬重来，螺丝扳手显神通，冲关如风必成功。加油，祝你们好运！ 3, 2, 1, action！ 扳手先生加油！这是要去修理我们的赛道了吗？这上岗有点忒快了。3, 2, 1, action！ 加油！还带着 GoPro 来到我们的赛道上，希望可以挑战到最后，记录好自己的第一视角。 快落水了！竹梦银滩快乐闯关，记得在我们直播间的朋友们，大家一定要给我们的官方账号点一点关注啊！那接下来让我们有请出下一组选手，欢迎你们！啊，这一组有男生有女生，给我们大家介绍一下你们自己的组合名字是什么？我们组合是快乐4+1组合。啊，快乐4+1呀！好，那行，那喊出你们的口号吧。 快乐向前冲，冰柜拿手中。好的，加油！3, 2, 1, action！ 闪亮亮的选手，闪亮亮的落水。3, 2, 1, action！ 女生上场，加油！哎呀，好灿烂的笑容。 你看看，第一关小碎步、高抬腿都可以通过。现在来到第3关，愤怒的八爪鱼，遗憾落水呀。3, 2, 1, action！ 好。 还好及时调整了状态，站了起来。我们这位朋友的一举一动都牵动我们现场所有观众朋友的心。稳住状态，遗憾落水。3, 2, 1, action！ 加油！来到第3关。 第3关一定要稳住，而又被绊了一下。3, 2, 1, action！ 第1关没有问题。我们这位选手冲得特别猛，希望能以这样好的势头冲到最后一关。有点着急了啊！ 遗憾落水。冷热酸甜，想吃就吃。感谢由冷酸灵赞助支持的口腔护理用品大礼包，不惧敏感，专业守护。冷酸灵祝您快乐向前冲。已经有一段时间没有出现闯关成功的选手了，让我们看一下下一组选手怎么样。哇，大家一看就是大学生啊，很朝气蓬勃的。给我们说一下你们组合的名字吧。我们组合是刀锋组合。刀锋组
组合没错。好的，那希望你们在赛道上能拿出你们锐利的一面啊，最终能获得我们的大冰箱，好不好？好，来喊出你们的口号。我们的口号是刀不锋利马太重，你拿什么跟我斗？好的，加油！ 3, 2, 1, action! 出发！握好眼镜，装备不能掉。来到第2关，我们直播间的朋友们可以预测一下我们这位选手是否能够闯到终点。如果觉得可以，请扣1。哎呀，我扣2，不行，有点着急了啊，有点可惜。3, 2, 1, action! 出发！我们现在的选手第1关哈表现的都是很不错的。3, 2, 1, action! 好，出发！来到第3关。 稳住，稳住，调整好状态，非常好。好，向着终点出发了。哎，这么慢的速度居然能顺利的过来了。所以你看，闯关。 不同的人真的是有不同的方法，找到适合自己的就是最棒的。很多来参赛的选手可能现在已经饥肠辘辘了，但是既然我们已经等待1天了，无论如何，最后的关卡，拼尽全力，放手一搏呀！哎呀！ 好遗憾，太可惜了。举手示意。3, 2, 1, action! 好，加油！他的速度很快。哎呦，这正儿八经当跳水节目来做了。3, 2, 1, action! 哦，跑的速度特别快。我们直播间里的朋友，还有现场的朋友，都可以学习一下他的闯关动作。第1关小碎步高抬腿，第3关稳住节奏。哎呦，这个可不行学啊，有点太快了，都是。好的，让我们来邀请出下一组选手，欢迎你们。哇，哎，这位一看就是泰山球迷啊，怎么穿着泰山的服装就来了？因为我是那个泰山队的粉丝，然后王大雷呢也是我的偶像，所以说希望能带着自己偶像的力量去闯关。行，那先给我们介绍一下你们组合的名字。我们叫势在必得组合。啊，势在必得。那好，那你们给自己加油吧。我看你们有什么特殊的加油方式吗？我想唱一首泰山队的队歌。还要唱一首？对。行，我们就清唱2句，我们听听。好。我们是风。 我们是电，我们是橘红色的火焰。希望我们橘红色的火焰能够闪亮快乐向前冲的赛场。好的，好，那要让我们一起喊出口号来。万丈高楼平地起，大奖必须拿手领。好的，出发吧。3, 2, 1, action! 加油！ 有一点小小的踉跄，没有关系。第2关，我们观众区有朋友说看好你，加油！好，稳着点儿！哎呦 3, 2, 1. Action！ 出发啦！我们是在进行现场直播。又一位到第4关了。这
这么丝滑的就过来了吗？哎呀，速度还得加快。之前有选手给大家提建议啊，要往下踩，不要往前踩。 3, 2, 1, action！ 来到第2关。哇，这位朋友势头很猛，我们直播间的朋友们预测一下能否挑战成功？我们有网友说，第3关的平衡木都被你们弄成跳水台了。 3, 2, 1, action！ 来到第2关，山东泰山，一定要加油啊！稳住节奏，有希望。哦，还有时间，还有时间展示自己的肌肉。好的，上来了，最后一关，加油！拼尽全力，我们迎着夕阳向前冲！怎么回事？再给自己一次机会，我在最后一关等着你呢。 刚刚已经约定好了，要在顶峰相见。还有10秒，快点！不要放弃。好吧，挑战失败了。中文银滩快乐闯关，接下来有请下一组挑战选手，欢迎！你们好，3位。你们好。来，先给我们大伙打个招呼，我们什么组合？ 我们是花样游泳队。花样游泳队已经想到接下来的结果了吗？虽然可能会失败，但是我们依旧要坦然面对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来自哪里？叫什么名字？我们来自哈尔滨。来自哈尔滨。我叫东北的啊？对。我来自内蒙古。妈，我上电视了。哎呦呵，爸妈在直播间看着呢。对。2位是来自哈尔滨的，这边呢？我来自内蒙古。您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白玉成。这是3位是专程从 家乡赶到我们山东来的，对。为什么这么痴迷于我们的快乐向前冲呢？我爸妈比较爱看这个节目。爸妈爱看，所以孩子们就为了爸妈专程来到这里，替爸妈来闯关。是的。你们喜欢看吗？喜欢。2位的职业能方便透露一下吗？是，摄影。摄影师。对。拍过不少大片吧？还行。有没有给我们赛道拍大片？有。 今天有什么样的愿望吗？想要闯到第几关？超过第3关就可以。这是你老公，所以说你觉得你老公能闯到第几关呢？我希望他能成功。祝你们好运，冲起来 ！3, 2, 1, action！ 亚比999组合，加油哦！ 非常期待这位选手的表现，希望可以冲到终点。哎呀，哎，这个水花不小。3, 2, 1, action！ 东北女孩，哎呀呀呀呀，还好稳住了。第2关调皮的生蚝非常稳当啊。 我们直播间有朋友说，这位小姐姐闯关特别轻盈，哎呦，感觉在跳橡皮筋儿，很有戏，保持住现在的状态，非常棒。哇，天哪，就差一步啊 ！3, 2, 1, action！ 回发，好，第2关没有任何问题了。 这个势头是非常好的，稳住，到
跳挂金钩。逐梦银坛快乐闯关，让我们邀请下一组选手来，欢迎各位。哇，这大哥一看就练过啊！来，先介绍一下几位的组合名字是什么？我们的组合是快乐男生。啊，几位是从哪里过来的？我从江苏南京过来的。南京。哦，你呢？我是从河北保定过来的。你们两位呢？我们俩是学校的，山东外市的。两位外地为什么这么远要来到我们这个地方参加我们快乐向前冲啊？因为上个月去肥城没过，这个月想再尝试一下。之前就来过我们另一条赛道，对是吧？对。啊，当时是什么样的成绩？当时第2关没过去。那你觉得你今天能到一个什么样的成绩？能不能抱走大冰箱？我尽量，今天应该能过第3关。啊，第3关其实也很难。您觉得上一次来到我们的快乐向前冲，然后包括这一次来，你有什么收获吗？我积累了经验，这次一定要过。OK， 好的。那其实来我们快乐向前冲，不仅可以收获快乐，可以收获冰箱，同时也可以收获这样天南海北的一帮朋友，对不对？这位小伙子呢？你觉得今天能获得一个什么成绩？我觉得应该能拿个冰箱吧。哦，好的。那接下来喊出我们的口号，出发吧。我们的口号是：只能成功，不能失败。好的，出发。3, 2, 1, action！ 好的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位选手的表现。他的身材非常的魁梧健硕。加油！哎呦，成了。3, 2, 1, action！ 加油，站起来！应该能拿个冰箱吧。参与闯关即可获得由青岛喜登高食品有限公司提供的高端9头牛冰淇淋。接下来我们挑战继续，有请下一组登场。欢迎几位，好，跑过了。介绍一下是什么组合？大家好，我们是冰箱组合。冰箱组合哈，几位都是朋友吗？还是临时组队？我们都是朋友，都是朋友。你介绍一下自己好吗？我认识他比认识你早。叫什么？毕景浩。他是你的谁呀？我是你的谁？爸爸。你觉得你爸爸能闯到第几关？第一关。爸爸能不能落水？不会。不会，能到第1关，但是不会落水。等会儿看看爸爸是在怎么到第1关的，好不好？要加油啦！喊出你们的闯关口号。快乐向前冲，100年好节目。出发。3, 2, 1, action！ 好，这位选手，让我们看看，迈出你的大步，向前冲吧！第1关疯狂跑步机已经过来了，来到了我们乳扇赛道特色关卡，调皮的生蚝也顺利通关。接下来是更难跨越的第3关，愤怒的八爪鱼，哎，小心要保持平衡啊！现在我们的天气已经逐渐放晴，已经可以在现场感受到我们的太阳已经出来了，所以我们的赛道已经逐渐干了，所以对你非常有帮助。第3关，恭喜你成功的通过。加快速度，有点慢。哎呀，踉踉跄跄。抓紧时间，我们每个人只有70秒的闯关时间。再来一次，10秒钟之内能不能上来？哎呀，时间到，就差这几秒钟了，好遗憾。如果最后一关能够一气儿上来的话，就能闯关成功了。没关系，下次我们继续努力。3, 2, 1, 哎，大哥，我们这倒计时还没结束呢，还没开始呢，你就结束了。接下来我们赛道又迎来了一位女生。3, 2, 1, action！ 看看这位女生是否也可以到
到达，很遗憾啊，也是在第一关